好，观众朋友，接下来请欣赏《雷人往事》。哎呀，哎呀，疼死我了！哎呀，疼死我了！老公，你忍一忍啊，已经到医院了，我马上找人做手术。哎呀，你稍微忍忍啊。哎呀，哎呀，哎，这位大夫，我先生得了急性阑尾炎了，求求您赶快安排手术行不行？急性阑尾炎？对啊。怎么个急法啊？呀，他疼的都直叫唤，都快撑不住了，求求您了。可是今天的手术都已经安排满了。您看，您帮个忙行不行？谢谢您了。人民医院为人民嘛，我就给您调到前边，先坐吧。好，谢谢您啊，谢谢您。哎呦，哎呦，你再忍忍啊，马上就要做手术了啊，你稍微忍忍啊。哎，友情提示，备好红包，保证肛门通畅。哎，护士同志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哎呦，哦。手术后啊，自然是要缝合的。哎呀，有时候难免缝错位置，影响排泄。缝错位置？哎呦，这怎么可能缝错位置啊？这还不懂啊？不给红包就缝肛门。哎呀，给吧给吧。真是岂有此理！拿好啊！哎呦，这回可瞪大眼睛看好了，以免缝错位置。嗯，您放心吧，我会提醒他们刀口的位置。该手术了，您留步吧。哎呦，哇，哎呀，你哪儿疼啊？这儿。哎呦，王主任，是你呀！当初为了这个文凭，我可没少给您红包啊。啊？是你？换大夫，换大夫，他的文凭是假的，当初是我给他办的。哎呀。还书啊？怎么样？好看吗？这是我读过的最烂的书了，没有任何情节，人物又太多了。同学，你借了图书馆的电话簿。哟，我说呢。哎，小丽，小丽，喂，昨天晚上那位跟你约会的怎么样啊？哟，别提了，太恐怖了。啊，恐怖？他居然开着1932年出厂的劳斯莱斯老爷车来接我。哎呦，那多酷啊，真是太酷了，怎么会恐怖啊？可问题是，他是那台车子的第一任车主。哦，好，拜拜。什么？散伙？凭什么呀？没感觉？没感觉要散伙啊？全国13亿人民对中国足球早就没感觉了，那11个人也没散伙啊？凭什么你一个人没感觉了，咱们俩就得散伙啊？哎，你愿意做我男朋友吗？嗯？快一点，你愿不愿意呀？我愿意。听见了吗？我可不是没人要。谢谢书记送我回家。不用客气嘛，关心下属是应该的嘛。小黄啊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以后啊可以天天跟我车啊。谢谢书记。你最近参加了市里举办的党性教育了吗？我参加了第一期还有第二期，下个月我还得去参加第三期呢。是呀，你参加了这3期的党性教育，你的党性会大大增强啊。
哎，书记，您说这党性教育怎么搞得跟得癌症似的呀？还分个什么第一期、第二期、第三期的呀？你不能这么说嘛！党性教育对于提高我市全体党员的理论知识，啊，保持全体党员干部的性先进，先进性啊，有重大的意义。说的也是，我从小到大还没读过这么多毛选呢。书记，您记得毛选第三集第216页第七段写的是什么吗？最近太忙了，哎呀，记不清楚了。哎呀，这是毛选第三集，在这儿，毛选第三集第216页，216页，在这儿第七段，胆子要再大点，步子要再快点。哎呀，理论知识不强，这将失去多少机会啊！今天一早，几名统一着装、佩戴证件的人口普查员来到中南海，开展普查登记工作。请问您的姓名？我叫周永康。那您的出生日期？我是1942年12月生的，属马。是草泥马的马吗？不是，是吃回头草的马。那就是草泥马的马。一样的，是吃回头草的马。好马不吃回头草啊，看来您不是一匹好马。那您的籍贯呢？籍贯是地域。籍贯也是地方区域的意思，简称地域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您是哪里出生的呢？我是从地域转生来的。哦，难怪你主管政法委呢，原来您是专门取人性命来的。做的还不够，我还要努力。您的性别？性别，男。爱好？爱好，女。嘿嘿，不好意思。您的职业？黑社会高层主管。排行？排行老九，我上面有8个哥哥。好，观众朋友，感谢您收看这次的大陆新闻解读节目，我们下次节目时间再见。